2023年9月1號，美國跟荷蘭達成的對華光刻機出口限制協議正式生效。荷蘭阿斯麥爾但凡出口最先進的浸潤式 DUV 光刻機，需要許可證，沒有美國的允許，我們就拿不到這個許可證，買不到阿斯麥爾的這個最先進的光刻機。那海關數據卻顯示呢，中國從荷蘭進口光刻機的金額在23年年底前猛增，特別是12月，進口額同比暴漲了近10倍。業界普遍認為啊，這很可能就是阿斯麥爾在許可證年底到期前，趕着把手頭的訂單盡快交付給中國。那阿斯麥爾這麼幹，肯定讓美國跳腳啊！連當時的荷蘭首相馬克呂特也親自警告阿斯麥爾的 CEO 溫寧克，說他正在踏入危險領域。那為了平息美國的怒氣，重新獲取信任，溫寧克想出了一個替代方案。他提出讓阿斯麥爾繼續為已經在中國工廠裡的幾千台設備提供至關重要的維護服務。但作為交換呢，阿斯麥爾的工程師們要定期把他們在中國客戶那兒，就比如中芯國際長江存儲他們那裡觀察到的技術進展、產能規劃等等的各種關鍵甚至機密的情報匯報給美國方面。真的，看老吕，這事兒聽着讓我們後背發涼啊！你買設備，廠家的工程師上門維修，結果他還在偷偷記錄你的技術進展，扭頭就匯報給你的敵人，這不是開玩笑啊！阿斯麥爾的工程師確實能接觸到中國芯片企業最核心的信息，他們進出中芯國際、長江存儲這些大廠，參與設備的安裝、調試和維修，對客戶的工藝路線、產能規劃，甚至連生產良率這些關鍵數據都了如指掌啊！要是這些信息全都泄露出去了，那對中國芯片產業的影響可就太大了。那這麼見不得光的消息是怎麼傳出來的呢？就今年11月初，也就是上個月，在荷蘭出版了一本名叫《世界上最重要的機器》的這麼一本書。這書的作者可不是什麼無名小卒是前彭博社的記者狄德里克·巴喬爾和卡甘·科克合著的。剛才說的溫寧克跟他的美國爸爸提出要當間諜這事兒，就寫在這本書的一個章節裡頭。這倆作者甚至還引用了一位白宮官員的話，說阿斯麥爾可能是我們在那裡最有效的情報耳目。那阿斯麥爾肯定是趕緊出來否認了，說這本書裡說的都不準確，還強調他們一直遵守所有適用的法律。但這事兒越想越讓人心裡打鼓啊！那說實話，如果這些爆料是真的，那阿斯麥爾這種做法就徹底越界了。任何公司向政府提供客戶數據，不僅違背了最基本的商業道德，很可能還違反了一堆數據隱私法規啊！客戶信任你，讓你進入他們的生產車間，結果你轉身就把人家的秘密都賣出去了，這以後誰還敢跟你做生意啊？半導體這個行業最重要的就是信任，因為整個產業鏈太複雜了，大家必須要互相信任才能合作啊！如果這個信任基礎被動搖了，那整個行業不都得動盪起来啊？而且商業間諜這事兒不是鬧着玩的，那是什麼樣的法律後果呀？就今年5月，上海就判了一個案子，有人給境外組織提供國內芯片企業的經營信息，雖然只賺了3000多塊錢，結果被判了1年9個月。在這方面，我們的法律是零容忍的。當然不只是中國，全世界都对侵害商業秘密的行為嚴厲打擊呀。就阿斯麥爾這家公司，現在確實處在一個特別尷尬的位置。它是全球唯一能生產最先進光刻機的公司，但同時又被夾在中美之間。它的機器用了美國的技術，所以不得不听美國的。但中國又是它的大客戶DUV 設備有將近1半的收入來自中國。他必須得小心翼翼地走鋼絲，哪邊都不能得罪。可是無論如何，企業有自己的底線和原則吧。為了商業利益，連最基本的職業操守都不要了。客戶今天買你的設備，是因為相信你能提供可靠的服務不是讓你來當間諜的。
現在全球半導體行業已經夠亂的了，各國都在搞自己的產業鏈，技術封鎖是一輪接着一輪啊。要是連設備供應商和客戶之間最基本的信任都沒了，那這個行業就徹底變天了。以後買設備還得防着供應商是不是來收集情報的，這還怎麼安心搞生產啊？所以同志們，不管這本書裡說的到底是不是真的，這件事兒本身已經給整個行業敲響警鐘了。今天地緣政治是越來越複雜，企業怎麼保持自己的獨立性和職業道德是越來越難，但也是越来越重要的課題呀。阿斯麦尔這次被推到风口浪尖儿，不管最終真相如何，都已经明確了一條毫無爭議的警告：在商業和政治的鋼絲上，你做不到游刃有餘，稍有不慎就會摔得粉身碎骨。